嘴不语，只是一味的转账。别回，沈星辉，我拿错手机了。不好意思啊，搭档，我刚睡醒。没事，我刚才拿你的手机点了3份葱泥火锅。闪来了。起义，不许乱翻我手机，更不许乱删别人，狠起来连自己都删。不好意思啊，宝宝小姐，伤红眼了。没事，我也帮你清了点人。还剩下谁？只剩老唐了。下一阵。妹啊！哥这辈子没求过你什么，这次就是想求你，千万别点开我的相册。更好奇了，我偏要看看。咱听话。Later。喂，你不会看了吧？李山，李医生，我们手机好像拿错了。我也发现了。官宣刚才问你去干嘛了，他没有找到你。我刚刚去楼下买了一杯全糖芝芝椰，好喝到爆的茉莉牛乳拿铁。不过这通电话是我发现拿错手机之前接的，我以为诈骗电话呢。那你怎么说的？我说这么近那么美，周末到河北。行程。